冰箱里4种食物千万不要2次加热再吃。无奈，说什么天安排，命运要靠自己去主宰。不要听天由命，不要做一代兵，成功要靠努力去换取。日出日落，一天又一天，一心想着美好的明天。花开花谢，一年又一年，我心只有成功和失败。亲爱的朋友啊，无论世间多变化，全心全意迈向前，携手并进，来来来来。无奈，说什么天安排，命运要。她是中国的第一美女，99岁还有人追。印度唯一的铁杆盟友。被中国人骂得最惨的9位专家。
2024年老百姓要注意这3个方面的陷阱，很容易套牢。俺就是实在人儿，没什么坏心眼儿，吃亏是福，知足常乐，坦荡心自啊。我为什么没吱声？因为最近我正在学习文化。起早贪黑爬半夜，没有这礼拜天儿。别人周末去旅游，我工地搬砖儿。生活虽然有点苦，一点不悲观，心里只想赚点钱儿，给家里减负担。别人开着大宝马，我骑着小电单儿；别人开着小空调，吹着大风扇。比上不足，比下有余，都有那一片天。脚踏实地把人做，谁能不喜欢？手机充电8不要，很实用，建议看看。偷走你寿命的10大习惯，看自己占了几个。学校的10大未解之谜，你遇见过几个？10种害死人的黑心食品，你想知道都有什么吗？一起来看看吧。问一问佛，谁来渡我？化作佛前莲花一朵，放下杂念时，参悟般若，参破世间生死苦与乐。缘来缘去，人生几何？大千世间多少过客？是福是祸
白头偕老的三者夫妻，看看是哪些？